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在选前不是讲说，马英九如果这个连任当选的话，他就要来这个高空弹跳吗？现在愿赌服输，他选择要到北横的大汉桥来高空弹跳，结果被公路总局打了回票。为了兑现这个承诺，台北市议员王世坚积极寻觅适合高空弹跳的地点。不过，王世坚属意的地点之一北横大汉桥已经被公路总局打回票。王议员就很拍摄了哈，因为其实这个地方的实在是道路状况实在是不适合以来做一个高空的一个弹跳哈。公路总局翻遍法条，全力防堵王世坚来跳。由于北横大汉桥不过短短五米宽，到时势必吸引众多民众围观，再加上采访车、媒体记者挤爆现场，严重影响用路安全。公路总局将不惜祭出重罚，妨碍交通先罚1200到2400，弹跳绳绑在桥上也算损坏栏杆，再罚3到12万。北部目前是我们管辖的道路上是没有适当的地方。虽然北台湾没机会，不过架杠也难阻喊，王世坚没放弃向海外找点。目前纽西兰皇后镇、澳门旅游塔、泰国帕塔亚都在考虑的范围之内，最快开议前就可以看到王世坚像这样一跃而下。中央新闻刘家伟、陈乃宇台北报道。